将心爱的法拉利拖回自己修理车库后，紧接着塔瓦里将连接车门的线束更换掉了，这才把车门无法打开的问题处理好。现在车门的开启非常流畅。法拉利跑车一直有一种很特别的魅力，就是敞篷型号特别好看且有型，而由于与风的接触更直接，操控乐趣也因而变得更刺激，所以也特别富有超级跑车的诱惑力。自从于1994年推出 F348 Spider 以来，采用 V8 发动机的入门系列一直成为大受欢迎的敞篷超级跑车，发展至 F360 Spider， 操控有更赛车化的直接表现。塔瓦里现在摁的这个功能键则是电动敞篷的开启键，不摁还好，这么一摁不仅敞篷没打开，车顶还突然流出了好些不明液体，看着好像是从这里面的某根液压软管流出来的。发现这一问题，塔瓦里也是赶忙进行了检查，生怕再给自己来个啥意外惊喜。经过一番仔细检查，塔瓦里可以确定这里的密封件出现了损坏，刚刚液压油就是从这里面蹦出来的，然后顺着这两根液压软管一直流到前车顶。由于这车子早就停产了，很多配件都订购不到，所以塔瓦里准备尝试看看能不能进行修复，如果实在不行，就从之前那辆法拉利360上面拆，用剃须刀片将这两根的液压管切除掉。刚把车门的问题解决，又出了这么一个奇葩的故障。此时塔瓦里的内心多少有点五味杂陈，回想自己修了这么多辆车子，似乎就没有一辆从头到尾都比较顺心的，真是一把鼻涕一把泪啊。两根液压软管切好后，接着将这个密封件拆卸出来，在拆的过程需要非常小心，不然容易造成二次损伤。就这么一个小配件，如果去换新的都要好几百码内。当然了，现在就算你想换，也找不到相应的拆车件，因为自己的技术有限。这个坏了的密封件，塔瓦里打算邮寄到朋友的汽修厂，让其帮忙修复。为了方便后续的维修操作，将这尾盖也拆下来。正常这个马达是在里面的，不知道为啥跑到这外面了。难不成这车子原先还有人拆过？之前在停车场的时候，塔瓦里就将这车子后背的扬声器拆卸了出来，还顺带在那拆了两个 ECU。车子怠速不久会自动熄火。塔瓦里打算先从皮带跟张紧器下手，咱们可以看到这皮带的状况还是很不错的，没有破裂的现象，发动机舱内有些地方看不到，所以塔瓦里找来了内窥镜。虽然这里面的油跟污垢挺多，但是各个部件都没损坏的迹象，这可是一个非常好的征兆。正在看的这个是发动机内的张紧器。